来到我们今天的莫斯利安健康生活馆，我就是你们的健康主管蔡团子啊。健康生活离不开运动，对不对？挺好。所以我们的健康生活馆首先运动。慢点慢点慢，真慢点，他的腿一直在抖。慢点。好，这是一个200斤的人啊，这是不是深蹲？这没深蹲啊？咋的？我这还不行了？可以了。谁说他没深蹲的？哇！等一下，膝盖蹲直，右脚膝盖向上抬。哦，可以的。哇！太棒了！哇哦！天外飞仙。感觉是骨子里散发出来的呀。注意不要塌腰啊。好。膝盖绷直。好。虽然我的年纪小，可是我的功夫高。